一电视台湾三个频道申请租金，是一传媒电视广播股有限公司申请经营一电视娱乐台啊，一电视新闻台、一电视综合台啊等三个频道。那么今天委员会的决议是不予许可三个频道的申请案。一电视去年向台湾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 NCC 提出五个频道的申请，其中电影台和体育台早前已经过关，但娱乐、新闻和综合台第四度闯关失败。他又没人接，到住处找他。NCC 指一电视新闻节目用动画模拟真实方式呈现新闻，属于类戏剧手法，不符合新闻报道内容应该真实呈现的专业要求。一电视董事长朱华许话 ，NCC 钳制台湾言论自由和创意发展。希望 NCC 能够把法律上有哪一条说不能用动画做新闻，指出给我们看看。根据规定，一传媒如果不服 NCC 决议，可以提出上诉。